再来关心国际汇市，美元走强带动亚币走贬，新台币对美元今天收盘的时候贬值3分，达到了31.197元，创下4年2个月以来的新低。而日元对美元汇价更是即将贬破120日元对一美元的价位，目前价位来到了119.935元，韩元则是来到1115.36元对一美元。不过呢，欧元以及港币今天都是小幅升值。